这一条特征曲线。好，这样倒倒圆角，还有没有什么地方？要顺便倒一倒，转一下。嗯，转这个地方，好吧，那我们就确定了哈。把剖面视图再点一下，再从下面来看一下。打勾，从这个地方转一下，这个地方，嗯，这样才可以让它导到它的圆角。全剖视图，好 ，OK， 这外面把它做导圆角15啊，好，确定。哦，哎，这是什么东西啊？哎呦，怎么有个小洞啊？这是炮管嘛？哎呦，这样水龙头可以用吗？你这什么修正一下？零件中指往上走，走到这个缝合曲面后面看一下。我们再导圆角，有，有哎，抑制特征，抑制一下，看看可不可以？哎呦，特征排序失败，有惊叹号，删除。那我们把圆角那这里删除一下。好，嗯，在平面从下面来找一个平行面，从半剖面视图这里来往上剖看看，转一下看看是哪里的问题啊？全剖面视图，好来，重来一次，导圆角。如果我们这里用2，啊，这里。这里还有哪里？转一下，这里好，这里就是 R2 的一个导演角。好，接下来弄个 R3 好了，这里 R3 的导演角套用这里。R2， 这里是 R2， 啊 ，R2， 转过来，这里，这边，好，再来做一个 R3， 这里下面小短线呢，这里是 R3。行不行？好，这样从过来选。如果这里是 R2 转一下，这样可以吗？还是3，试试看。这里的话，我们也3，这样顺吗？这里也要3，这边也要3，这样可不可以啊？好，转过来，放大看一下，应该是可以吧？哎呀，转一下，是有点龟毛哈，哎，这样子想想看。那如果我们删除，把这个零件中指移到上面，要看怎么做哈，会比较漂亮啊。零件中指再往上移，往下移，所以这个地方要怎么弄 R3 吗？这样才会跟题目一样哎。尽量接近了哈，尽量接近这个地方，确定好这个圆角，再往零件中指往后移看一下，看是不是好的圆孔。这里把 R3 到圆角转一下。
巡视一下哈。左边是图，那这样看起来这个地方处理的好不好啊？这个地方啊、哦，这里要导演讲，应该是二啊，在这里，这里也要二，这里还有一条线，二，这里二，这里导演讲二，啊，这里要一条边啊，这里要导演讲二。转过来，好，试试看，确定，好，回到 home， 这样至少也有七八层了哈，好，我们接下来来放点，放其他的孔啊。这里约束好，这里也跟他约束好。我们这里的距离，题目要求是102除以2啊， 51 上方啊，这里也是51。这点的位置我们要放孔啊，孔是用距离啊，用第一种孔啊，这里的深度先说孔径是 25.4。啊，然后哇，这个可不可以穿太过啊？啊，穿一点点就好了。好，接下来水龙头底座要动，所以要放一个点，啊，迫切，从这个地方我们抓中心点来去做约束哈。然后这个点到这里的一个、投影几何图形抓到这个地方这个点。啊，让我们决定它的一个距离，啊，这距离是题目要求是多少？是25，好，25，好，再来有了孔之后，咱们就完成草图，啊，有了这个点啦，来放置我们的孔，好，来放置孔。这个是螺纹孔，然后 isometric， 有没有这个 pipe 可以选啊？我们用 ANSI 好了 ，ANSI metric， 我们都试试看哈，试试看有没有这个 GB pipe， 可不可以啊？NC Unified Screw Thread 12B 称号 18UNC 试试看，还是如果选最后一个 NPT 的 For PVC 第三个，如果我们选 JIS， 如果选 DIN 试试看 GB 可不可以？好，我们就尝试试试看了哈，看看有没有什么。DIN pipe threads， 那我们就选最后一个。NPT， 总要选到一个好的吧？3/4 ，JIS ISO， JIS BS 定也。反正都看看哈，反正这个总有一个标准的，看一下有没有大小，康姆3/4 NPT， 好吧，那就用这个试试看，稍微放个孔 NPT for PVC pipe and fitting。OK， 好，再来删除面的一个面，让它愈合起来。好，这个地方我们的孔，
吧，确定，应该差不多快大功告成了哈，应该再检视一下啊，应该。